无甲恁变做庄仔头，甲恁变做狗仔尔。这两天看恁的表现若好，我就甲恁配合完成。来，去。呀，进来了。囡仔，你哪会安尼咧？我无安怎？佮讲无安怎？你哪会用欺负狗仔？我无欺负啊。佮讲你两个无欺负狗仔，你用手啊罚狗仔，伊唔肯行，你佮硬甲拖，佮讲无欺负伊。我无欺负伊啊，我敢若家己算尔。囡仔，我想要甲恁参详一件代志。什么代志？恁两个将这两只狗仔甲放去。袂恁放的啦，阮要甲市大路做尾行。囡仔，无安尼，假使你愿意将狗仔甲放去，我互恁两个做尾行。真是个哦。当然是真实的啊。来。行，紧行，行。金东先主，你落去甲改位吼？这是自己愿意，叫我要哪家改位咧？你看安尼足可怜的咯。哼，可怜的，还搁伫后面。你免着急，你慢慢看，你就知影。我顺啊，无顺，阮要转去厝啊。安尼呢，紧转去。你看，狗就是狗，袂晓想，袂晓感恩。我咧接车，我到锁去啦。哎呀，两只手准卡伫行啦。我遮尔大，我变小狗仔囝，都是安尼。阿伯，我唔敢做歹啊，我改过自新啊，我唔爱做狗啊。后摆你若搁做歹，我掠着，我来变成猪。猪，怎样？做猪好啊摆。哎呀，你搞错哦，做猪红台起来，做猪嘛，做萝卜，好食爽的。哎呀，是，嘿哇，我调去做人，我们做好啦。阿公，紧走！是，紧走。阿叔，我啥时候要先来走啊？马紧。嘿啊，好。无带，无带。你来说要人叫笑。我袂用个心神不定，我要专心来去找千里灵姐。黄先生，你毋是讲李洞宾的对家人？是。啊，即摆哪袂看到人？你毋免问，我甲你变去一个所在，你踮遐等我。哦。
阿伯，你敢厝这石头工转咧大路中啦？少年嘞，这条路好行，唔好行。我看吼，恁咯还是爬过迄个山轮啊较好吧。阮厝就住在头前了，我当然要对遐行过。少年嘞，厝少是5堆啦，但是要通过老下马路才啊。阿伯，你还是叫做行为呢？强盗哦，阿妹，无安尼真简单。你若是要过哦，你搁将石头甲搬走，搁用迄架去啊。啊，你若分大搬，唔要紧，恁只后运你互我替恁搬，好唔好啊？你笑诶，轻吹。这移动兵嘛应该爱教啊哎，少年，我看吼，你也是改另外一条路行较好。是发生啥物代志是？哎，迄头前一个小的尔啊。哎，来啊！金童先主，奇怪，这个石头哪会滴伫咧路中？啊那呢，过路人是要安怎行？我应该将伊搬开。袂呢，师傅交代我的皮改家力量得着千年灵智，不管伫咧路啊，拄着任何的困难，拢袂用法术的。你看，伊家己一个直接搬石头，安尼实在足可怜的。伊，这是我故意咧考验你。哦。这是啥物人的物件？哪会放伫咧食呢？地主。奇怪，内底哪无写到半字？这个佛场，如果是啥物人？小仙树神是掌管土地所有的树木，唔知仙长交换有啥物差遣的？交换，树神请起。在下李龙兵，今日甲树神是头一摆见面，哪有交换树神的理由呢？仙长，你摇动这万仙不定，就是要交换我。小仙气感不正的，万仙不定，正是。你手中所拿这支，才是万仙。万仙佛顶，万仙佛印是金堂仙主所有，会当交换众生啊！交换众仙。正是。请问树神，拄则你有讲过，出山的任务拢是你管理的，啊那呢，你敢会用甲在下指点，千年灵芝是伫咧倒位？启禀仙长，千年灵芝已经修炼成功，也脱出我掌管的范围啊！啊那呢？请问树神，你敢会用甲我讲千年灵芝出现的所在？仙长，你原谅，不在其位是不无其节。洞兵了解树神你的意思，千年灵芝是要靠洞兵一个人的力量去找。仙长，你一心救世，小的实在10分的钦佩。你手中所提这本地书，是记载过往今来一切的代志。只要你小显一下，就知咯。多谢树神指点。仙长，你若无其他的指示，那安尼小神就告退。上仙长。
多谢金堂先主赐我万千佛灵甲地书，李东兵一定会尽心尽力去运道救人，绝对袂互你失望的。李良敏，你知金堂先主是什人？李良敏，你知金堂先主是什人？东兵唔知，你拍开地书就知。是。人上有人，天上有天。玉皇大帝所管辖的迄层天，以外也阁有一层天，叫做宇宙天。金堂先主就是宇宙天中的仙尊。金堂先主甲玉皇大帝兄弟来相称，情同手足。有一时间，玉皇大帝甲金堂先主为着天下祖先是毋是爱除去情欲，争论不休。玉帝反对，金堂先主认为情欲乃是天生。金堂先主一气之下，稳顿在千年古树内来参悟道理。请问地主，既然金堂先主隐入个千年大树内底，为何今日会出现在此，指点我李洞宾？金堂先主伫大树内底修炼，将来无人搅扰，想袂到。白无等啊，白无等！想袂到你为着我李洞宾这么伤心。请问地主，我师太上老君有言，千年灵芝每逢月圆，拢会去八桥山顶拜月。正是。啊，那安尼，我应该安怎做才会得到千年灵芝？心诚则灵。多谢地主指点。有情有在笑嗨嗨，无钱无爱免悲哀，唔通贪心来做歹，若无行路会倒头栽呀倒头栽。什么情我拢要爱。什么在我拢要爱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搁较好。有情有在笑嗨嗨，无钱无爱免悲哀，唔通贪心来做歹，若无行路会倒头栽呀倒头栽。什么情我拢要爱，什么在我拢要爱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搁较好。什么情我拢要爱，什么在我拢要爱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搁较好。什么情我拢要爱，什么在我拢要爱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想要较好，搁较好，搁较好。
李东斌，恭喜你哦！你特别取到千年灵芝了。千年灵芝是天地灵气所生，天生自然，伊就会保护伊家己咯。所以无缘取到千年灵芝的人，虽然伊困难，但是伊到路尾，同款会到山顶。 有缘取到千年灵芝的人，天地自然的产生变化，一里路变做12路，自然无遐尼容易到山顶。所以你这摆有缘会得到千年灵芝，你就要更加努力落。多谢太白金枝指示。 李栋斌，千年的灵芝就要做天然，这个水是要互你洗面洗手的，不是要互你啉的。是。
李栋斌，即马你喙角，你会用啉啊？是。多谢金龙先生。感谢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合家收看，受尽千辛万苦的董斌，无注意煞步入山洞，伊会拄到什么危险？千年灵芝会互找到无？四川的村民受到玉皇子的迫害，伊的命运又搁会安怎？玉皇子是要安怎搁来对付着董斌呢？金童先子的观点对董斌甲牡丹又搁会产生什么影响呢？敬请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明仔载同一个时间继续收看《吕洞宾》。